怎么，狗学会咬人了？你这个畜生，我杀了你！少爷，少爷，我错了，我求求你，你别动他。别，我叫，我叫，我。 老狗，快让他水喝！得嘞，老爷给你放放水。喝个水还撒一地，看干净！不要！ 小姐人叫的真好听，多叫几声，让哥几个听听。今天这个贱货就赏给你们了，玩开开荤。得嘞，谢谢爷。小姐的，你这帮禽兽！ 妈的，吓老子一跳！行了，让我走吧。 龙帅，你怎么起来了呀？军医嘱咐让你好好休息的。龙帅，参见龙帅。参见龙帅。参见龙帅。 哎，龙帅，小心！
龙帅，你怎么了？我重生了，变成了龙军的主帅林然。 宋明，爹，如兰，对不起，是我害了你们，你们慢点走，我很快就会把沈宋明送过去给你们陪葬，慈悲为证。 报此仇，我誓不为人。龙帅，北京来报，寇军侵扰我军领地，你即刻率兵前往平乱，我在这儿还有血仇未报。龙帅，属下愿为龙帅。不，这件事我要亲自去办。是。 沈宋明，我回来了。哎，要我说啊，这韩如兰啊，还真是够可怜的。哎，他爹和他哥哥都被少爷给杀了。哎，他被遭到了还不算，今天少爷已经把他送到缉毒军府上去了。到了他府上的那些女，就没有活过三天。要真是这样，还不如那时候跟他爹还有他哥哥一起死了呢。谁说不是？哎，我听说，哎，缉毒军的女人。 受下了病，不上过。哎呀，说来说去，还不都是怪那个韩阳，惹谁不非得惹咱少爷？哎呀，哎呦，怎么把小嫂子弄到这儿来了啊？来来来，解开解开解开。<笑> 啊！你要干什么？当然是伺候小嫂子洗澡，洗干净了，还送到东军的床上啊！啊，别怕啊！来来来，别！混蛋！这个小贱货，老子给你脸了是不是啊？真拿自己当贞洁烈女了啊？来人来人来人来，东军可是说了啊！ 这个小贱人不知道勾搭多少男人了，哎，也得从里往外好好的洗干净吧，还送到东京的床上啊！啊，来来来，快快快！不要开我！叫啊！我告诉你啊，这可是在东军府啊，放眼整个孔城，嘿，恐怕没人敢跟东军府作对吧？ 叫啊！敢动他，我灭了整个督军府！敢动他，我灭了整个督军府！嘿，啊！就这小娘们是吧？我告诉那小子啊。 这可是督军府，识相的，给我滚！啊，滚！哎呀！你刚才哪碰到了？啊！我操！哎呀！啊！ 里边的人出来了，胡来，啊，快坐这儿，没事的，在这儿等我，等我去把外面那帮人解决了，哎，我去带你走。你是谁？你为什么叫我？我数到三，如果还不出来，我可就要把你打成筛子了。
帅哥，你别这么凶的看着人家嘛，你又不认识人家是谁，第一次见人家就这么重的杀气，人家心里好怕的。当然认识，沈府的大小姐，沈素民的妹妹。 原来是因为人家那幼稚的哥哥呀！哎呦，你别生气嘛，人家哥哥又没干什么，不是？里面那个贱人不是还活得好好的吗？人家哥哥可是让他成为了齐族金的女人，这多大的福气啊！你要是因为那个小贱人就要打我的话，人家可是会吃醋。这个福气给你，你要不要？别动！ 人家这么喜欢你，你怎么能这么对人家呢？一会儿开枪的时候小心点，别把本小姐的男人打死。不然，本小姐活剥了你们！小子，我还没来得及找你，倒自己送上门了。秦督军到。 受惊吓了，你放心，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敢在督军放肆，我一定让他死无全尸。齐叔叔，这个男人可是乐安的，你的人要是把他给打死了，乐安可不一样。好，不杀不杀啊！那叔叔把他拿下，交给你处置。那就拜托齐叔叔了。 我们城的督军什么时候变成沈府的走狗了？混账！你小子说什么呢？沈老爷子和孔军的最大军官上，孔军见了沈老爷子都要客客气气的。沈老爷子的生日宴，雄进书将军还专门出来贺。你算个什么东西？敢对沈老爷子这种态度啊？听见了吧？人家爹爹可是很厉害的。 如果你现在还想当我爹爹的女婿的话，还是来得及的哦。做梦！哎呦，你看，人家都这么说了，你怎么还是有说有应的？哎，也对，你又不在乎人家，不过你不在乎人家，总该在乎那个小贱人的命吧。出来，站住！救救我！ 齐叔叔，你说这人要是一不小心飙出掉下去，咱们今天是不是可以吃人肉了？我警告你，别动他，否则我让沈家所有人都下去陪葬。哎呀，你可别威胁我，你一威胁我，人家就害怕，人家一害怕，这小妹妹可就要掉下来了。到时候你可别说是我把人家小妹妹给害了，这个锅人家可不背。 还有你那枪，你可小心点儿。你这枪走火了，打中了人家无所谓，反正你又不在乎人家。可是娇滴滴的小美人儿，可就要下锅了。你现在是不是恨极了、怒极了，想要杀了我，但是不敢动啊？<笑>要不，人家再给你个机会好了，齐叔叔，借你的枪一用。 你呢？从你那里往我这儿爬，爬到人家的脚底下。如果你还活着，人家就放了你跟你的小妹妹；但是如果你死了，<笑>你放心，人家呀一定会在你的坟上写上我沈家女婿之墓，有我沈家的坟，以至于你不会变成孤魂野鬼。怎么样？ 我这游戏好玩吧？哎，真是个疯子！讨厌，你别这么说人家嘛。当然了，你也可以选择不玩。如果你不玩的话，他现在就会掉到锅里面，到时候你跟我两个人吃完人肉，痛痛快快的回沈家，这多好，怎么样？到底要不要赌嘛？不要，不要走，你放他走，我根本就不认识他。我求你了，他死了！啊！
如果他再说一句话，你们就把他的绳子往下放一公分。听见没有？沈乐，我警告你，最后一次，别动他。哎呀，这是你跟我两个人之间的游戏，人家才不希望有别人分散你的注意力。怎么样，你到底要不要赌吗？不。那就开始吧。为了我不知道，别再赌了。你说你这是何必呢？人家这么喜欢你。 你求求人家，没准人家一心软，就把你们两个人给放了呢。你做梦！人家说了这么久，你怎么还是软硬不吃啊？不过你越是这样，人家就越舍不得打死你了呢。劝你最好说话算数，否则让你生不如死。 人家不是让你不要威胁我吗？你怎么还要威胁我？你知不知道，人家真的好害怕呀！啊，准备！熊继书将军到！哎呀，熊将军。 你看你怎么亲自来此的？你看我们去拜会您呢。属下来迟，请龙帅责罚。我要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什么龙帅？这不可能！你这个废物，怎么可能是龙帅？放肆！敢对龙帅无礼，信不信我一枪毙了你？住手！ 就这么死，还便宜他们了。来人，给我把沈岚和齐明吊起来，他们不是喜欢吃人肉吗？我就让他们一次吃个够。是。坏人，你舍得这么对人家吗？刚才不也舍得这么对我吗？龙帅，熊将军。 我错了，我再也不敢了。这都是那个沈乐阿对出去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我求求你们放过我吧。让着，给我把最好的医生找来。要是再多说一句，就给我扔下去。是。大夫，他怎么样了？这个姑娘她。 子弹离神经太近，稍微有一点差池就会血化，这两个男的又太大，我们真的没有办法。你说什么？啊！我不管你们有什么办法，给我救好他。他要是活不了，你们都得死。龙帅，我们真的没那么容易啊，龙帅。说，是不是还是不治？让我试试吧。龙帅。 小女陶江确实懂得一些医术，倒不如让小女试试吧。拜托你了，哎，龙帅，孔将军，三老爷求求你们救救我！三老爷，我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和你的女儿，你不能见死不救啊！你把人家弄得好疼啊！ 刚才你打了荣兰一枪，现在，龙帅，求你饶过我女儿吧！我愿意无偿为龙军更换所有的武器和弹药。龙帅，你看看啊，龙帅。是啊，龙帅，这沈先生一直都是龙军的盟友，我孔军甚至是龙军几乎一半的军火都是沈先生提供的。是是是是，既然沈先生。 有如此的诚意，况且沈小姐确实罪不至死啊！要不他这样草菅人命、肆意杀人，竟然说他罪不至死？老爷，老爷，现在你们才有资格。
罪不至死，沈长明，沈乐安就罢了，但你和沈宋明，就算死一千次一万次，千刀万剐都不足以解我心头之恨。你这颗脑袋就先暂时放你这儿替我保管，以后会连本带利的套回来。龙帅，韩姑娘身上的子弹已经取出来了，接下来只需要轻轻调养就好。 龙帅，这两个冒犯你的人该如何处理？请指示。他们不是喜欢吃人肉吗？齐明给我扔进去，哼！看着他们吃完再离开。是。龙帅，我知道错了，我求求你放过我，我不想死啊！不要死！不要死！ 哥一定会好好保护你，不会让你再受任何伤害。报告龙帅，属下刚才已经看着他们吃完，让他们先离开了。龙帅，沈家是不是冒犯到您了？属下愿领命带人灭了沈家。不，沈家的仇我自己会报。报告龙帅，刚收到消息，寇军在北疆边界活动频繁。 似乎有大动作，什么秘书？我命你即刻返回北疆，主持大局，不得延误。是。你是龙帅。如兰，你醒了，如兰。龙帅，请你为我爹爹哥哥做主，他们死得好冤。沈宗明杀我爹爹，辱我兄长，杀我兄长。 求你为我们主持公道！你快起来，如兰。龙帅不肯帮我，我宁可跪死在这儿。你放心，沈家欠我们的，你们的，我一定会让他千百倍奉还。龙帅说的是真的。我发誓，来，先起来吧。 龙帅，沈家把那天在韩家欺负韩姑娘几个人送过来了，现正在外面跪着，请龙帅指示。如兰，那天欺负你那几个杂碎就在门口，你要不要去看看他们？你要不想去看也行，你放心，我一定不会让他们死的那么痛快。亲手杀的那些畜生。 龙帅，这几个人有眼不识泰山，冒犯了韩姑娘，老爷命我把他们送来，请龙帅发落。少了两个，沈宗明和武藤原不在。沈昌碧好大的胆子，敢用一群小喽啰来打发我，真以为我不会灭了沈府吗？真以为我不会灭了沈府吗？ 请龙帅恕罪，少爷啊，不是沈宋明和武藤原，他们昨天就被老爷安排去给北疆的龙军送一批军火，不在空城。老爷说了，等他回来，他会亲自押着人来给龙帅和韩姑娘赔罪。是吗？小人怎么敢隐瞒？龙帅您呢？我想亲手杀了他们，可以吗？你还没杀过人，这几个杂碎不配脏了你的手，交给我，让我来。 就想亲手杀了他们。好，千万不要勉强，撑不住就交给我。龙帅饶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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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前是你宰着我哥哥，让他跪下，我哥从没跪过任何人，结果你，你不行！ 饶命，龙帅！学狗叫，学狗叫！我哥在我心里是最伟大的人，你竟敢这么羞辱他！你去死！求你放过我吧，韩小姐，放过我吧！你们求你们的手，你们怎么不放了我们？你们求你们的手，你们怎么不放了我们？ 你真是的！如兰，好，这一切都过去了。如兰，说呀，怎么不说？
龙神，你还不知道吧？就你怀里的这个小贱人，他不过就是被我们兄弟几个不知道上过多少次的破鞋。你别看他弱弱小小的，那滋味。闭嘴！你现在放过我们！就这个小贱人，光是那一天就不知道被我们弟兄几个上过多少遍了。 你知道齐督军为什么要这个贱人吗？因为他欠他，他要把这个贱人留在府里，以后只要是为齐督军办事的人，都可如来，别帮我！你怎么了，如来？别帮我，走。 如兰，你别听那帮畜生说的，快帮我找医生！快去把孔雀给找来。是，如兰，如兰，你怎么可以这么傻？如兰。 我好不容易找到你，我好不容易有能力保护你，如兰，你怎么能这么做，如兰？你，我好像我哥哥。你知道，我哥哥他很厉害，很厉害。虽然他们都说我哥哥胆小懦弱，但是我知道，他是这个世界上。 最坚强的人，我好像我哥，也好像我爹，有他们在，我不会受欺负。你别说了，你坚持下去了，乖，乖。我累了，我不想再坚持了。 我们一家人终于要团聚。如兰，你不能这么残忍，如兰。龙神，你是个好人。如兰，不，孔小姐，快！如兰，我是海洋。 我是你哥哥，如兰，你真爱人，你看看我，如兰。龙帅，龙小姐到了。龙帅，请进。韩小姐她已经……你把我救救她，你是不是有什么要求？你尽管提，我都答应。快快！她太累了，真的太累了，你让她好好休息一下吧。 龙帅，沈仲和孔小姐都已经回去了，院子里那些人要如何处置？把他们给我调到沈府门口去，没有我的命令，谁都不准放下来。告诉沈长斌，谁要是放下，一律以叛军处置。是。还有一件事，你去帮我查清楚，沈宋明和武藤原在哪儿？我怀疑他们还在孔城。您是怀疑沈仲在骗我们？他没这个胆吧？我怀疑的是沈长斌，这个老狐狸。 以为风头过了，我就会放过这两个畜生。做梦，你去帮我查清楚，切记，不要打草惊蛇。韩阳，你就是个废物，废物，废物，废物啊！从现在起，你活着，就只为了报仇。报告龙帅，查到沈宋明和武藤原的下落了。 在哪？您猜果然没错，他们果然没有离开空城。我们的人查到，一个时辰前，他们被沈昌璧的人送出空城，但是一炷香之后，他们两人又悄悄地返了回来，现在正在红香楼天子牢房。好啊，竟然还敢有如此雅兴！龙帅，需要我带人去把他们抓回来。不，我要亲自去。他们不是喜欢女人吗？我就让他们死在女人香里。
宋阳，你这个主意真好，当着所有人的面，我们离开空城，然后再偷偷回来。现在所有人都想不到，我们还在空城，还在这儿跟美人逍遥快活。<笑>北疆那个鸟不拉屎的地方，哪有这儿快活呀？啊？不过也算是咱们倒霉。 没想到韩阳和韩如兰那个小婊子，居然认识龙帅，早知道当初就该把那小婊子一起杀了。就算龙帅回来，也是死无对证。现在我们只能躲在这儿，哪儿都去不了。谁他娘的说不是呢？你说这次龙帅回来找韩如兰，会不会跟韩阳那个废物有关？ 我们杀韩阳是因为军火出售单的事儿，你的意思是，龙帅也知道军火出售单的事儿？不可能！龙帅要是知道这件事儿，他来孔城第一件事就是灭了我们沈家。<笑>哪还轮得到我们在这儿逍遥快活呀？你说是不是？是不是啊？啊！沈少爷说是就是。 我听说龙帅命人把你手下那几个保镖的尸体挂在了沈府门口，还不许别人放下来。现在都没人敢从沈府门口过，看着怪瘆人的。他妈的，都怪韩如兰那个小贱人，被那么多人上了还不安分。我就应该早点把他交给齐明，在齐明手里待两天，他就不会有那些坏心思了。哎呀，我是真怀念齐明的宴会呀。 可惜要办，只能我们自己来了。不用可惜，我这就给你们办一场。龙帅，你怎么了？龙帅，我爹是沈昌弼，是你们农军最大的供货商，我是他唯一的儿子，你可不能动我。放心，我不会动你们一根手指头的。 我就是想帮你们完成一下你们的心愿。进来吧。来了。这两位，按辈分，你们应该叫妈妈。他们之前在一个老太监手底下干活，齐民的那些手段，都是那个老太监玩剩下的。你们刚刚不是说怀念齐民的宴会吗？我这就给你们安排上。龙帅，龙帅。 龙帅，饶命！我们再也不敢了，龙帅，再不敢了！龙帅，龙帅，我们知道错了，你就原谅我们这一次吧！啊，你们不会犯错，你们喜欢的东西更不会错。你们两个都听见了吧？我可把两位少爷交给你们了，要是伺候不好，那就是你们的问题了。是，来吧，来吧，把人给我看好了。是。 他们的腿出去了，就给我砍腿；他们的胳膊出去了，就给我砍胳膊；他们的人要出去了，就给我把身体上的部位卸了扔掉。没有我的妹妹，谁都不许出这道门。是，谁笑他的一棒？王爷，王爷，不好了，少爷和表少爷被龙帅的人抓到了。你说什么？ 你说什么？我不是刚才他们出城了吗？是吧？可少爷和表少爷脱离了我们的人，偷偷的溜回城里面，到了红香楼，被龙帅的人发现。现在龙帅就在红香楼。这两个蠢货，城市不足，败事有余的蠢货，都什么时候了？去找女人，我看沈家的家业早晚要败在他们的手上。老爷，我们还是想办法赶紧把少爷他们救出来。韩如兰死了。 龙帅一定会折磨死少爷他们的，为韩如兰报仇。再磨蹭，恐怕就晚了。立马召集人马，直奔红香楼。老爷，那可是龙帅呀！我说他不是，他就不会是。父亲干什么去？啊，小姐，少爷被抓了，老爷去救少爷。老爷说韩阳不是龙帅。 而且有人给了他一封信，啊，您了就安全在家里养伤，我回来向你解释。
山夫捉拿龙军反贼，不想死的给我滚！滚！赶紧滚！龙军反贼，洪昌弼，你说谁呢？捉拿龙军反贼，你也不看看你们是些什么东西，竟敢替龙军行事！就凭沈某人是龙军最大的军火商。 就凭龙军军火的一半，有沈某人提供。沈某人刚刚得知啊，有人胆大包天冒充龙帅，在孔城滥杀无辜，无法无天，妄想得到孔城的军事机密。沈某有责任有义务替龙军铲除这个冒充龙帅的反贼。沈昌弼，原来说了半天，你说的这个反贼是我。哼，你有什么证据？ 当然，沈某刚刚得知龙帅昨日在北疆率领龙军战胜了寇军的小分队，你说你是龙帅，却出现在了孔城，不是冒充的是什么？说我是龙军反贼，你真是愚蠢至极！给我拿下这个假扮龙帅的反贼，生死不论！快快！你们来这儿，无非是为了找沈宋明和武松元那两个废物。 难道你们不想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了？我告诉你，如果我儿子有三长两短，我今天就是倾家荡产，我也要你血债血偿。放心，现在还没死，不过应该生不如死吧。差不多就出来吧，沈老爷想他的宝贝儿子了，让他出来看看吧。 来嘛，嫁！爹，儿子，爹，救我！儿子，允许你说话了吗？闭嘴！你竟敢这样！这跟我可没关系，是他自己喜欢这一套，对吧？沈宋明，耳聋了吗？该说话的时候不说话，住手！ 你这个贱人，你再敢动我儿子，我跟你没完！傻了，说话！是我喜欢的。你竟敢如此折腾羞辱我儿子，我今天我豁出我的老命，我让你碎尸万段！想死的就上来。不过你们上来一个人，他脖子上的绳子就会紧一分。我倒是想看看。 是你们人多，还是他的脖子硬？把气氛搞得这么紧张干什么嘛？坏人，人家这么喜欢你，你怎么能这么对人家哥哥呢？来，你可想清楚了，你现在手里抓着的。 可是我沈府唯一的大少爷，龙帅不会再恐吓你待一辈子。但是你今天敢这么对我沈家的少爷，我沈乐安在此发誓，只要龙帅离开孔城的那一天，就是你死无全尸之日。到时候我一定会用千百倍的法子来折磨你。看我干嘛？齐明对那些姑娘的玩意儿不都是你教的吗？你比齐明还恶心，你就是阴沟里的臭老鼠。我不杀你。 是怕你脏了我的手，现在还想让我救你，做梦！愣着干什么？还不把沈宋明放了滚下去！沈仲，把这女人挂在红香楼的门口，没有我的允许，不许放下来。是。妹妹，救我！ 坏人，现在能让我把哥哥带走了吧？凭什么？就凭人家给你带了礼物呀！你干什么呢？他冒充龙帅羞辱你哥，你赶紧杀了他呀！你应该不会把我爹的话放在心上吧？你要是放在心上的话，人家可要不喜欢你了。沈宋明，这就受不了了，这才哪儿到哪儿啊！ 比起你对韩如兰他们一家做的事儿，就是再来十次都不够。
比起你对韩如兰他们一家做的事儿，就是再来十次都不够。你怎么在我面前一次又一次提那个韩如兰呀？你要是再这样，人家可就要吃醋了。你上次打了人家一枪，人家到现在都疼着呢，你也不说安慰安慰人家。哎呀，你听，人家的心，人家现在心跳的可快了。不行，四九离我远点。好吧。 既然你这么不开心，那人家也就不粘着你。现在能让我把哥哥带走了吧？你想带走就带走吧，不过我保证，从今天起，他活着会比死了痛苦。我劝你，为他好，就给他个痛快。你还真是为我着想呢。走。哎，你们是不是还忘了一个人啊？ 吴藤原，你什么都没得到吧？那个人就交给你了，随你怎么处置，只要你能消气。走。这沈顿安还真是奇怪。 疼死我了！医生，医生呢？快看看！沈老爷，沈少爷，他这都是皮外伤，可能沈少爷他身娇体弱，所以才痛得如此敏感。你是说我儿子矫情是不是？你再说一遍，我他妈一枪崩了你！爹。 医生，还请您去旁边开药。今天的事情，请您务必保密。如果但凡透露出去一点我哥病情的消息，我就全当您没有管好自己的嘴。到时，这是自然，保护病人隐私是我们医生职责所在。那就好，好生送医生出去吧。哎，我说女儿，你哥伤成这样，你毫不关心。 合适吗？那不然呢？难道要像爹你一样带着人拿着枪就去杀龙帅吗？哥哥能变成现在这样，一半是因为他蠢，另就是因为笨。你怎么跟我说话呢？你知不知道，现在疼的死去活来的是你亲哥哥，被你指责的是你亲爹啊！你不帮你哥报仇就罢了，怎么还站着说话不腰疼，还站着说风凉话呢？你哥要是有个三长两短，我们沈家。 毁了，毁了沈家的是爹你！你什么时候能长长脑子，不要再被人当枪使了？以前的事情也就算了，就拿今天的事情来说，别人随便塞给你一个模棱两可的纸条，你就上赶着去。你有没有想过，你今天的所作所为会让咱们沈家万劫不复的？没那么严重啊，我就是去试探一下，他是不是真的龙帅嘛。 那然后呢？如果真的是龙帅的话，你今天所有的行为足够让咱们沈家死上一万次。就算他不是真的龙帅，能让熊继叔毕恭毕敬的人，这世上能有几个？那他的身份也不会差到哪儿去的。咱们沈家只是一个普通的军火商，你的命能够死几次的？还有哥哥，如果你以后还想让哥哥当继承人的话，我劝你，从今天开始。 就把他看严实点，让他老老实实的待在院子里，别出去，别出去犯蠢了，不然被人算计了，还要帮着数钱。沈府找医生了？是的，程大个医生说，沈宗明就是个普通的皮外伤，摔赖在床上疼得死去活来，直到是这个原因，沈长碧脸都黑了。沈长碧这个老狐狸，养出这么个废物儿。 我要是他，就一枪崩了他，也省得他给他祖上抹黑。<笑>你让医生想办法把这个交给沈宋明，告诉他，这是止疼的。是老爷，您是想让沈家和龙帅对上？沈昌碧倒是生了一个好女儿啊。 把那个纸条给他，原本就是想让他们狗咬狗。
还真是没想到，这个事儿能让沈乐安给搅和。万一那个林然真是龙帅怎么办？<笑>我的宝贝女儿，这些事情不都是沈成璧惹出来的，跟我有什么关系啊？<笑>如兰，我是海洋，我是你哥哥如兰，你睁开眼，你看看我，如兰。 龙帅，沈小姐来了，现在正在外面。她怎么来了？让她进来。是。嘿，求求你，派人把我哥哥抓起来吧。你这是干嘛？什么意思？我哥哥他再待下去，他就要没命了。沈少爷，这是止疼药，你痛的受不了的时候就吃一点，千万不能多吃呀。 太好了，谢谢啊！刘洋，刘洋，要不是我给的，我知道不是你给的，我也知道这是谁的主意。我们沈府现在就是个筛子，到处都是漏洞。 我哥哥如果再待下去，他就要彻底被毁了。我求求你，求求你把我哥哥抓起来，把他关在刑部拘服里，留他一条命就好。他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都不用出手，他就已经毁了。我何必要多此一举？可你是龙帅，你难道就不想知道，当初我哥到底是为什么要杀韩家灭口吗？你还敢跟我提韩家？ 真以为我不会杀了沈松明？韩家的事情，我自然会给你个交代的。我求求你，求你救救我哥哥吧！现在只有你能救他的命了。凭什么要救他？他这个畜生，我没亲手杀了他，就算便宜他。就凭你是个聪明人，就凭你对韩如兰跟韩家的重视，你就不可能让他们不明不白的死。 就凭我喜欢你，从第一眼见到你的那一刻开始，我就喜欢上你，很喜欢很喜欢的那种。但是当我知道你最恨的那个人是我哥哥的时候，我就明白了，你永远都不会喜欢上我的。我知道，你对韩如兰跟韩家的重视，不管怎么样，他们的死都是我哥哥一手造成的。现在我把我哥哥的命交给你。 任凭你处置，我可以把他带过来，但是我不做任何保证。这已经足够了。男人，派人去沈府，把沈松明带到韩家，让人看着。是。不管怎么样，还是要谢谢。不用了，接下来就是我和沈松明之间的事了。你知不知道老子是谁？谁不信老子出现，老子死你！ 哎，你老实点！龙帅，不，我爹说你是个假的，我劝你最好放了我。要不然，怎么样？像杀害韩家父子一样再杀我一次？你知道为什么带你来这儿？你在这儿残忍的杀害了韩家父子。你说，他们要是知道你来这儿，会不会来找你报仇啊？不可能。 他们不敢来找我，是吗？那就试试。看着他，不许任何人接近这半步，每天只给他一顿饭、一碗水，饿不死就行。是。爹，如兰，我本不想让沈松明脏了我们的家，我也想一枪崩了他。但是事情我还没有调查清楚，而且就算他这么死也太便宜他了。等一切都结束之后。 我一定把他带到你们的面前，当着你们的面杀了他！站住！别过来！别过来！你们别过来！龙帅，听说你把沈宋明抓了，他毕竟是沈家的少爷，沈昌璧在孔城的势力不一般，就这么把他扣下，恐怕沈昌璧不会善罢甘休。真是笑话！
堂堂龙君要忌惮一个小小的军火商？你们是在告诉我，沈昌弼是孔城的地下皇帝，而我这数万名的龙军是在给他卖命是吗？龙帅，你千万息怒啊，我们真的没有这个意思。因为沈昌弼的军火不止卖给了我爹，还有龙军其他军队，所以很多时候我爹对他们的所作所为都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说到这个军火出售单，孔将军，你手里应该有备份吧？是，军火出售单一式两份，其中一份就在沈昌弼手里，另外一份确实在我手里。好，那就拿来给我看看，这个沈昌弼到底是多大的财神，让你值得让他在你的地盘上这么放肆。是。爹，他要军火出售单，是不是已经开始怀疑什么了？比起这个，我现在更想知道这个人到底是不是真的龙帅。马上派人再去一趟北疆。是。龙帅，沈思明出事了。韩秋秋，韩阳，刘文英，信不信等我出去，我找人弄死你！真没想到，韩家竟然死在你这种废物手里！死了！废物，你给我死了！别打！说，军火出售单在哪儿？你怎么知道？没有，你怎么找到我？说，沈家真正的军火出售单在哪儿？沈家究竟还有什么秘密？你想让我告诉你？做梦！希望你以后还能这么硬气。你想干什么？我想要把韩家一家被你这种废物杀死，我就恨不得把你碎尸万段。你什么意思？你不是男帅，你究竟是谁？来，把他给我放下来！你什么意思？拉他上去，直到他愿意说为止。是，你给我回来！放开我！先生，沈颂明被林然抓了，这颗棋子怕是要废了。一个蠢货，废了就废了。边疆不稳，不日即将开战。沈昌弼不听话，就把他换了，尽快把沈家的生意全部拿到手。先生放心，这个局我早就布好了。让你的人盯紧林然，他的一举一动都要给我汇报。是。龙帅，这是沈家药厂账单。我们发现沈家药厂最近一年所有的药物进货成本都极低，而且所有成本里耗费最大是船运。与此同时，药厂的利润快赶上之前的十倍。沈家这个药厂对外宣称研究的是消炎药，而消炎药最大的分销厂就在孔城，根本用不上船运。所以可以断定沈家这个药厂一定有问题。去沈家药厂。是。林帅，这里都是些寻常药物，并没有什么特别的。沈昌弼还没那么蠢，不会把这些东西放在明面上给我们查的。龙帅，怎么了？里面有密室。干嘛去啊？走！果然，洪帅，
这是什么？鸦片。沈昌弼把它提纯出来，然后用船运出去，销售到国外。怪不得这家药厂的利润那么高。还不老实交代！陆少，陆少饶命！我们只是奉了沈老爷的命令而已啊！这家药厂的其他人呢？不知道啊！啊！俊爷饶命，俊爷饶命！我是真的不知道啊！沈老爷只是吩咐我们来这里把东西销毁掉而已。我们来这里的时候已经没有人了呀！沈昌弼真的活得不耐烦了，这种作死的买卖他都敢碰，属下这就带人去把他抓回来。不用，把他和这些东西带着。去神府。是。走。沈昌弼，你欠韩家的该还了。爹，我哥把药厂仓库租给那些人，你怎么都不拦着呀？我怎么敢呢？当年那件事发生以后，你哥的命就捏在人家手里。可他也该长长脑子了吧，这种事情你也由着他。万一那些人在药厂仓库里面干一些见不得人的勾当，出了事儿，咱们沈家可担不起这责任啊。龙帅，您这是？沈昌弼还在装蒜。这人你不认识？认识啊，是我药厂的人。认识就好。林山，带走。是。哎，慢着，你第一次来我家里就要把人抓走，你这么凶，人家可要不喜欢你了。你想保沈昌弼，就怕你保不住。可这毕竟是我家里啊，你这平白无故的就要把人带走，人家以后可没脸出门了。我们在沈家的药厂里边发现了一间密室，里面有大量的鸦片和现金。药厂的账目我看过，光是在孔城贩卖鸦片这一条就足够枪毙你100次。龙帅，误会，肯定是误会，我怎么能贩卖鸦片呢？林然，你要说我爸手上沾了血我信，你要说我爸干了脏事我也认，但你如果你说我爸卖鸦片，这绝对不可能。是啊，人证物证确凿，现在还想抵赖，由不得你们。哎，龙帅误会了，龙帅误会了。爹，爹，说，军火出售单在哪儿？龙帅，别看这沈昌弼平时养尊处优的，嘴可是真硬，还没招，挑挑拣拣招了一些。这是口供。这老家伙真的是老奸巨猾，威胁挑衅杀人放火这些无关紧要的招得特痛快。药厂押金的事儿他是咬死了不认，军火出售单的事儿也死活不松口。韩家的事儿呢？认了，他说是因为他发现韩阳在调查军火仓库，便以为是对家派来窃取机密的，为了以防万一，便杀了韩家灭口。龙帅，其实沈松明、沈昌弼杀韩家证据确凿，如果您真的想为了韩家报仇，直接杀了他们便是，又何必如此大费周章？像我们龙军这样的军阀，在这个国家有多少？你知道？4-5个吧。这跟我们抓沈松明、沈昌弼报仇有什么关系吗？我并不觉得军阀是这个国家的未来，像我们这样的人，终究会被历史遗忘的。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我们不能去摸索属于自己的道路。所以你一直没动沈昌弼，是为了搜集证据。就算办他，也要天理昭昭，证据确凿。剩下的交给我办。再不行，就真的不用醒了。再不行，就真的不用醒了。从一开始，你的目标就是沈家，就是为了给韩家报仇吗？韩家被你们害得那么惨，不应该给他们报仇吗？我沈某人这辈子是作孽不少，没想到到头来栽在这种微不足道的小事上。什么叫微不足道小事？抓我来，不就是为了给韩家报仇吗？来吧！想死得那么痛快？做梦！沈昌弼，
你知道吗？从我第一天到孔城，我就想了无数种让你和沈宋明死的方式，但是没有一种让我满意，因为不管怎么死，都觉得太便宜你了。前两天，一个刽子手告诉我他们一种祖传的方法，就是用刀像烤鸭一样把你身上的肉一刀一刀的片下来，他们一天可以片300多刀，然后用深汤吊着，让你想死也死不了，当你快撑不住的时候再给你喂些吃的，让你长长肉。我觉得这个方法不错，你想不想试试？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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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杀了我吧，你杀了我吧，给我来个痛快的。军火出售单的事儿，我会自己查，在我查清之前，你就在这儿好好享受吧。你别走。先生，沈昌璧被林然抓了，这林然恨沈昌璧恨得那是牙根痒痒啊，我看他是绝不会放过他的。废物，没有了沈昌璧有什么用？重要的是钱，没有资本我怎么向帝国交代？对不起先生，这确实是我的失误，可我是真没想到那个沈昌璧居然能把所有的生意都交给一个管家。先生您放心，我一定想办法尽快把沈家的生意弄到手。将军，这林然在查军火出售单的事，恐怕很快就会查到孔云楼头上。龙帅，龙帅，沈小姐来了，让她进来。是。你如果是来替沈昌璧求情的，可以不用说了，见也不用见。哎，你这是干什么嘛？总是冷冰冰的，谁让人家喜欢你？人家想见你，当然就来找你了。找我干嘛？来给你讲个故事。沈乐安，沈仲杀了我爹，把他交出来，不然我就把沈家夷为平地。孔大小姐，没有证据的话你可不能乱说，杀死孔将军这么大的罪名，我们沈府可担不起。昨天晚上沈仲约我爹去红袖乡，我爹一晚上没回来，今天早上在红袖乡找到我爹的时候他已经死了，还有人看到沈仲昨天晚上慌慌忙忙跑回来，凶手不知道是谁。这么说你还是没有证据了？敬酒不吃吃罚酒，今天我就要用沈仲的人头祭奠我爹的在天之灵，若有抵抗杀。龙帅道，谁敢放肆？都把枪给我放下。龙帅，沈仲涉嫌杀我父亲，请您替我父亲做主，杀了沈仲和他的主子。孔小姐稍安勿躁，孔将军之死牵涉甚广，龙帅亲自督查，定会给大家一个公道。沈仲在哪儿？你最近来我家的次数可有点多呀。沈仲在哪儿？我可不能告诉你，你这么凶，仲叔可受不住，到时候万一被你屈打成招了怎么办？这是我在孔云楼的死亡现场发现的，不交出沈仲，别怪我大开杀戒。不说了，我说，多少钱啊？什么多少钱啊？你们的交易多少钱？我那些在前线牺牲的龙军将士们的性命，在你们的交易中值多少钱？这孔城所谓的联军租界，得多少钱才能消失？得多少钱，这孔城所有的百姓才能不受伤害？还要给多少钱，沈昌璧和沈宋明才能不杀害韩家一家？都这个时候了，你还觉得沈家是无辜的吗？我再说一遍，如果没有证据就让我交人，不可能。那我就杀了你。3年前，鸦片生意在一个城市里面异军突起，很快，鸦片生意就成为了这个城市最赚钱的生意。
很多商业大户都靠着鸦片翻了好几倍的身家，只有一个人，他从来都不碰鸦片，也不允许他手底下的任何人碰。你别告诉我，这个老板是沈昌碧。我娘就是因为鸦片死的，我爹这辈子最痛恨的就是鸦片。当年有多少人上门来找我爹，想要跟我爹做鸦片生意，都被我爹打出了门。我们沈家医院也就是这个时候建立的，因为我们沈家医院里有专门戒鸦片的地方。你说我爹干了什么我都不怀疑，唯独鸦片这绝对不可能。那药厂的密室里那些鸦片和钱你怎么解释？我现在是没办法，你给我一点时间，我一定会查清楚的。如果真是沈昌碧做的呢？不可能，我相信我爹。沈家牵扯的不只是药厂的事，还有军火出售单，在我没查清之前我不会让他死的。等一下，仲叔，你总帅，我没有杀死将军，杀不杀不是你说了算。来人，带走。等一下，给我一天的时间，我一定给你个交代。凭什么？沈仲杀我爹的时候可没有等一天。孔大小姐，孔将军死了以后，你一眼都没去看他，就直接来我沈府捉人，知道的还以为你是报仇心切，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做贼心虚，迫不及待想要找个替死鬼呢。沈乐安，你血口喷人。一天就一天。好，我就给你一天，但是除了你，沈府上下其他人不得随意进出。我要沈府所有的账本。好。小姐，账本何其重要啊。仲叔，再重要也没有你重要，我们沈家不能再出事了，带我去见孔怒。这么血腥的场面你倒是一点也不害怕？比起他躺着还是他醒着的时候更令人可怕。没听说过沈昌碧和孔云罗有什么恩怨啊？你们沈家家大业大的，孔云罗对你们沈家应该也一向是尊敬有加，避之不及啊。那你信吗？如果你信的话，我们现在就走吧，没必要再查下去了。有意思。你发现什么了？你还没告诉我，你们沈家和孔云罗究竟有什么恩怨？我爹的生意遍布全国各地，从一开始，我爹就没打算在孔城待下去，而是想带我们去京都。为什么？因为我爹跟我一样，是一个精致的利己主义者。所以，沈昌碧根本就不想加入盟军，甚至任何的组织。我爹说，我们现在的这个国，每天城头变换大王旗，就算是他想现身，也不知道找谁去表忠心。是孔英罗逼迫沈昌碧留在孔城的。是孔英罗，他毁了我哥。那个时候我娘刚去世，我爹生意又忙，府里面就剩下我跟我哥两个人。孔英罗就带我哥去他府里玩，我哥一去江津府一待就是一个月。后来等我爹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我爹去将军府里找我哥，你知道我哥喊孔云罗什么吗？他喊他父亲。我哥哭着喊着非说孔云罗才是他父亲。我爹只要说孔云罗一句不是，他就踹我爹，死活都不愿意跟我爹回家。因为沈宋明，所以沈昌碧不得不留在孔城。我记得有两年我都没有见过我哥，只是每天都能听到他又犯了什么事情，孔云罗又是怎么帮他摆平的，我哥和孔云罗他们两个人父慈子孝的事情。我哥完全变成了孔云罗希望他变成的样子，冲动又愚蠢，随便可以被人当枪使。我爹打也打了，骂也骂了，但什么用都没有。这也只能怪沈宋明太蠢了，因为他沈昌碧和孔云罗不得不越走越近，所以孔云罗插手你们沈家的事也就不奇怪了。因为我哥我爹和沈家都被绑在了孔云罗的这条船上，船往哪里开我们不知道，船要怎么开也不是我们能决定的。沈宋明是从什么时候知道孔英罗在利用他？大概是前年吧，孔英罗叫了一群纨绔带我哥去大烟馆，我知道以后就带人封了烟馆，并放了一把火，那一把火差点把他们全都烧死。后来那几个纨绔受不了了，
大很求救的时候，把这些事情全都说出来了。那按照沈松明的性格来说，他应该恨死孔一魔了。不止他恨，我更恨。你刚刚问我的时候，我也想问问他，问问他到底要多少钱，才能放过我哥，放过我们沈家。我们沈家能变成今天这样，全都拜他所赐。行了，这里看得差不多了，该去看看当事人了。给你一分钟时间考虑，你是打算现在说，还是等我用心以后再说？我要是说，连我自己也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你信吗？那要等你说了才。昨天老爷被你带走之后，我就准备去江津府找孔一诺，就接到了少爷的电话。宋明，是，少爷，你是在哪儿打电话呢？啊，好。晚上八点半，他约的你？对，少爷约我晚上八点半在红袖巷见面，并且让我把孔明罗也在晚上九点半约到红袖巷。然后呢？我晚上九点就到了少爷说的那个房间，少爷浑身是伤，尤其是脚，连鞋都穿不了。我听说我爹被那个叫宁阳的抓走了。是，龙帅查到沈家药厂，在密室里发现了制作鸦片的工具，老爷可是绝对不可能碰鸦片的，连我都不知道这药厂里还有密室。你没错，我干的。没错，我干的。少爷，你怎么？我不能做，整个沈家都是我的，我做什么还轮不到你来评头论足？倒是你，区区一个下人，我爹竟然把所有的生意都交给你，你耍的什么手段啊？少爷，你糊涂呀！少跟我来这一套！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都不把我当沈家人，所有的生意不给我，现在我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模样，也全都是被我那个好妹妹所赐。还有你，是不是想把沈家据为己有啊？误会了，我才没有。哎，少爷，少爷，少跟我废话。我今天要去洗个澡，孔应罗来了，好好跟他算算账。少爷进去洗澡了，我就在门外等着。我知道少爷恨透了孔应罗，就想劝劝他。然后呢？发生了什么？少爷洗了很久都没有声音，我怕他受伤出事儿，就进去了。少爷，你没事吧？那我进去了。少爷。你就这么跑了？我跑到半路，想起来晚上九点半还要约孔明罗，就立刻又跑了回去。当我跑到楼梯口，就看见我进去了。你看到孔明罗进去，便想把沈凤明的死栽赃给他。孔明罗欠沈家的太多了，所以我想，孔明罗发现少爷死，一定会惊吓跑出来，我就在门口堵他。但是我等了很久都没有听到声音，孔英罗也没有出来，我觉得不对劲儿，就进去看，然后我就看到、然后你就看到孔英罗也已经死了，死状跟沈宋明的一模一样。这我也不知道这到底是发生什么事了，我是不可能杀我家少爷的。至于孔英罗，我是恨他，但是昨天那种情况你也知道，只有孔银罗能救我家老爷，我怎么会杀他呢？军火出售单是怎么回事？其实具体的我也不是太清楚，沈家的生意都是我管理，但是少爷一直心怀不满，缠着老爷要军火和药厂的生意，我不想和少爷发起冲突，所以军火和药厂的生意都是少爷直接向老爷汇报，小姐知道的可能比我都要多。记录单上的东西你不是应该很清楚？当然清楚了，要不要人家背给你听？
你有看出什么新的东西吗？没有，这里面除了能证明这是孔一罗的那本军火出售单外，什么都看不出来。而且孔一罗这个人又十分谨慎，都是用些字母或者符号做代替的，除了他自己，根本没有任何人知道这些字母到底是什么意思。果然。什么意思啊？你不觉得这一切都太巧了吗？我刚开始查军火销售单，就有人把它全都送到我的面前了。明知道我会查到孔一罗，孔一罗就死了，他一死，线索就全都断了。在这孔城里，难道真的存在这么可怕的人或者势力？走吧。去哪儿？去看看我们真正的凶手。你知道凶手是谁了？人还真是自作孽不可活，你说对吗？沈宋明，这不可能吧，我跟他知道沈昌璧被我抓了，担心自己的地位不保，不顾一切的跑出来在这儿刷存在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你现在就是过街老鼠，能去的地方就只有这么几个，沈府上下所有人都在我的严密监视范围之内，而你唯一能躲的就是这个被你杀了的孔一罗的将军府。要杀要剐随你便，说我杀孔应罗你有什么证据？当沈仲看到沈宋明死后，他的第一反应就是害怕，沈宋明一死，沈仲的收益最大，他生怕别人把沈宋明的死牵扯到他的身上来。再加上那天天很黑，沈宋明故意让浴室暗了下来，沈仲还没来得及看沈宋明就跑了。然而他只要稍微仔细一看，就会发现刀是假的，血也是假的。至于杀人手法嘛，其实很简单，沈宋明从韩家跑出来，就给沈仲打电话，约他八点半在红袖乡见面，并以救沈昌璧为借口，约孔一罗九点半见面。当天晚上，沈仲八点半到红袖乡，可当沈仲走进浴室的时候，却看到了沈宋明的尸体，吓得他来不及思考，就赶紧逃走了。当然，这只是沈宋明的伪装。沈仲走后，沈宋明把房间里边所有他的足迹全都擦掉，只留下了沈仲一个人。做完这一切，沈宋明就待在角落，然后杀了他。我还是那句话，你有什么证据？第一，我抓你不需要任何的证据。第二，我不仅有证据，而且还不少。首先，我们在浴缸边缘上发现了他烧焦的脚皮。这几天你的脚可是跟着你受了不少罪啊，就算是为了演戏，你的脚也无法忍受沾水的痛苦。从头到尾，你的脚就没进过浴缸。少爷，我们发现浴缸边缘上的血不是人血，而是猪血，所以我就断定你是假死。早知道当初那场大火，就该连你一块伤了。可惜啊，命死不了，活着就是为了恶心。沈乐安这么做，完全是为了给你留面子，不然你早就死在大烟上。你杀孔英罗也纯粹只是为了泄愤，你对孔英罗可比对你亲爹亲多了，然而他却只想利用你杀了他。那么对我，我不该杀他吗？能把这个地方都是他害的，你想杀他就杀吧，然而你却想把这一切盖赃给沈仲。你的老东西，沈家的一切本来都该是我的，他凭什么和我争？沈宋明，你怎知我敢这样？宋明，你怎知我敢这样？贱人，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我。都鼻子上脸了，你还？宋明，我想杀你不是一天两天了，别再挑战我的耐心。说，出手单上
标记的那些符号都是谁？因为我害怕你们，我说过了，就在这死，我会告诉你。想死是吗？我要让你生不如死。林山，把人给我带回去，告诉刽子手，人要是死了，我要他的命。是。来人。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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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沈宋明杀我爹，我替我爹报仇，有什么不对吗？孔桃教，我杀了你！你居然拦我，他把我哥打死了，你居然拦我！一个畜生而已，我想杀就杀了，又怎么了？闭嘴！不想死就滚！李然，他把我哥打死了。你就这么轻易让他走了是吗？我恨你！沈洛，洪帅，沈宋明和孔英罗都死了，您还看这个有什么用？这上面又没有写他们下家是谁。账单上，他们在定期出军火，说明有人在定期收购军火。他们熟悉的沈宋明和孔英罗都已经死了，你说他们会怎么做？军火现在归沈德安管，他们要是不想放弃这买卖，就一定会找沈德安。我让你盯着沈乐安，他那边有什么动静？暂时没有。报告龙钻，有人打扰沈家军火部。鱼上钩了。你什么人？给你干什么的？沈乐安在哪儿？让他给我滚出来！你以为你是谁呀、啊？我家小姐是你说能见就能见的吗？我再问你一遍，沈乐安在哪儿？大人，我们这些农夫哪知道大小姐在哪儿？非要浪费我时间！大胆！谁敢算我？就是你杀了我沈家的人是吧？哟，还是个大美人儿。你人老抛头露面多不好，不然你跟了我，小爷会好好疼你的。就怕你无福消受。贱人，你敢伤我？你知道我是谁？你要是落在我手里，老子玩死你！玩够了就把你送去青楼，找十个又老又丑的男人折磨你。是吗？那正好。仲叔，去红袖乡找几个老鸨，又老又丑的那种。有多少要多少。好嘞，你敢？我可是左一先生的人，你要是敢动我，左一先生不会放过你的。正好，我也想会会这位左一先生。我都这样了，还没人来救我，不都是死人吗？住手！孔管家，你这搞的又是哪一出啊？沈小姐，这是一场误会。左卡是左一先生的心腹，他要是出事了，我们都担不起，放了他吧。你不在将军府里面要理孔将军的后事，来我沈府的仓库，想必是有更重要的事情吧？还愣着，快救我！左一先生虽然没有担任任何官职，但他在租界的影响力不容小觑。我想沈小姐应该不想引起国际争端吧？有话快说。我沈府的地盘不欢迎你们姓孔的。沈小姐，这是这么多年沈宋明写给将军的欠条。沈少爷之前把沈家的仓库抵押给了将军，既然沈宋明已经死，我代表将军府想做做军火仓库收回。不吃。将军的人到了，今天你们一个都走不了。小美人，你刚才不是很嚣张吗？一会儿我好好伺候伺候你。上。
放开！都把枪给我放下！都把枪给我放下！看什么看？全给我蹲下！小日子，跟老子比人多是吗？你是林振然？你不是最恨沈家吗？你来这儿干什么？本帅去哪儿，还需要跟你报备吗？董帅，沈从明欠我们将军的钱，根据这些纸条，沈家的仓库是我们将军府的。你算什么东西啊？也敢在农帅面前撒野？你别过来啊！我可是左一先生面前的红人，你们要是敢动我，左一先生不会放过你们的。好啊，我倒是要看看这位左一先生怎么不放过我。你这个哥哥还真是阴魂不散，人都死了还不忘败家。沈松明的账我替他还了，不过沈家军火库你们拿不走。林山，把这帮小日子枪给我缴了，把人送回去，就当是给左一先生的见面礼了。废物，黑心废物，军火库丢了也就罢了，竟然落在了林山的手里，我怎么样经过交代？小军息怒，息怒啊！这林然对沈家恨之入骨，我们也想不到他竟然会对沈乐安出头啊！将军，都怪沈乐安那个贱人，要不是他，这军火库早就是我们的了。将军何必如此动怒？现在整个沈家都是沈乐安的了，将军只要收了沈乐安，别说区区一个军火仓库，沈家那富可敌国的财富还不全都是将军的？对，将军，不瞒您说，那个沈乐安还是个一等一的大美人呢。既然这样，那这件事情就交给你去办，如果再办不成就切腹自尽吧。是。左卡，你还敢来我沈家？难道你忘了龙帅是怎么收拾你的？哼，我这次来还有好事。哼，沈乐安，你真是很大的福气啊！我们将军看上你了，要聘你做妾。将军待你可不薄啊！你看，这都是给你的聘礼，一个低贱的妾，将军还给聘礼，这可是天大的面子。行了，别磨蹭了，跟我走吧。我们哥几个还等着晚上喝你喜酒呢。荒唐！我们家小姐什么时候说过要做妾？沈家不稀罕这些聘礼，你赶紧带着这些东西，赶紧滚！要不然我要喊人把你们打出去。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我呸！将军能看上你，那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分。谁不知道左翼比我家小姐大那么多岁，这份福气还是你自己留着吧，我们家小姐不需要。你们赶紧给我滚！你今天是走也得走，不走也得走。来人！是。把沈乐安给我带走。是。你们敢？谁敢阻拦，就地格杀！谁敢阻拦，就地格杀！是。等一下，我跟你走。小姐，钟叔，你别担心。沈乐安，你又要耍什么花样？你来这儿不就是为了带我走吗？怎么不敢了？你最好别跟我耍花样。走。将军，人丹来了。还真是奇怪，在这里看到孔小姐，我居然一点都不意外。这么快就能见到沈小姐，我倒是很意外。既然来到了我的府上，那就是我的人。今天晚上我给你准备了特别的活动，像你这个年纪的女人都会喜欢的。沈小姐，左一先生都给你准备了聘礼，那这嫁妆你又准备了什么呢？不如我把沈家送给左一先生如何？
不如我把沈家送给左一先生如何？那这可是你说的，沈乐安，算你识相。你倒是胃口挺大的，不过呀，我看你是吃不下了。沈乐安，你干什么？我劝你们都别动，这个可是我们沈家新研制的炸药，小小的一管就能让这别墅炸成粉末。你究竟想干什么？我什么都不想干，只是我最近在梳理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发现了一个很有意思的东西，所以想来跟你们分享分享。你想分享什么？从林然进入我们孔城以后，就进了齐都军府，救了被逼当妾的韩如兰。齐民啊，可真是太倒霉了，刚拒绝了左一先生您出来，回去就被府里人激怒的林然给杀了。你说这是不是很巧？杀齐民对我有什么好？在孔城里势力最大的有三个人，孔英罗，我爹，还有一个就是齐民。孔英罗从一开始就是你的人，我爹呢也算是半个你的人，唯有这齐民呀油盐不进，所以你就让你的人在齐都军府里激怒了林然，让林然杀死了齐民。齐民死了以后，我去查过，齐都军府里很多产业都被你低价收购，其中就有一家实验室。同时呢，你又发现林然对韩如兰又特别的看重，所以呀，你就让几个人故意去刺激了韩如兰，让韩如兰在林然的面前自杀，从而让林然对我们的沈家恨到极致。你都说了，沈家是我的人，我为什么要这么做？那是因为你想做鸦片生意，但是我爹不同意。在孔城里，只要我爹压着，这鸦片生意就永远都不能做到最大。但你也没想到，林然并没有把我沈家一族给灭了，所以你就把目标放在了我哥的身上。但是你没有想到，我居然会破罐子破摔，直接把我哥交给了林然。这个时候你又发现，你安排在沈家最大的一枚棋子我哥变成了一枚废棋，而我爹呢又冥顽不灵，所以你就一不做二不休的把我爹给换掉，想要通病沈家再换一个合伙人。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跟我爹都不知道药厂仓库的秘密，而林然就轻而易举的知道了。在你们带走我爹之后，你又发现这沈家不仅没有交给我跟我哥，反而是交给了管家仲叔。所以呀，我那智商不高的哥哥突然就无师自通，想到了杀死孔英罗并嫁祸给仲叔的这么复杂的办法。孔英罗是我一手培养的人，我为什么要杀他？孔英罗好歹是孔城的主将，见过很多大世面，狡猾贪婪不受控制，他的野心也比一般的人要大了很多。这个时候你也知道，林然正在查军火出售单的事情，并且很快就会查到他的头上。只要他一死，你再藏得好一点，就永远都不会有人知道这军火出售单背后的秘密了。更何况换一个更听话的代言人岂不是更好吗？是吧，孔小姐？跟我有什么关系？难不成是我让沈松明杀的我爹？我哥死了以后，我去过韩家，在那发现了一本猎奇的小故事，其中有一段就讲述了一则国外的奇案，其中的手段跟我哥杀死孔英罗宾嫁祸给仲叔的手段一模一样。你能花钱让人把书给送进去，我就能花钱让人说出来这书是谁送的。我跟林然这段时间发生的所有事情都是你老一手安排的。这一切都是你的猜测，你们没有直接的证据，你和林然想杀了我，这是不可能的。只要你在租界，就没有人敢动了，谁让你是租界的老大呢？不过我也不需要证据，因为我已经将这些事情登在了报纸上，从明天开始全世界的人都会知道你左一是一个善于耍阴谋诡计唯利是图的小人。说什么？你知道我为帝国做过多少贡献吗？难道战败者也算有贡献吗？你再说一遍。我没记错的话，你是神风小队的前队长，
像神风小队这样特殊的队伍一般都是终身制的，而您在多年前却被替换掉了职位，不就是因为您连续战败的原因吗？你为什么这么恨林然？不就是因为你最后战败的那一次是败给了他，对吧？沈乐安，别太放肆。之所以现在孔城还不是帝国的殖民地，已经是法外堪忧了。乐安小姐，你是在挑战我的耐心？好大的口气啊！我倒想看看你是怎么把孔城变成帝国的殖民地的。林然，你别太嚣张，龙军的军火库我比你还要清楚，很快你就会知道你们这些没有重型武器所谓的军阀在现代战争中是多么的不堪一击。是吗？我林然今日在此立誓，从今天起龙军将全力追捕神风小队，直至最后一个人。你带走。走。孔桃将，我念你救过韩如兰，这次可以先放过你，但是有句话我想告诉你，多行不义必自毙，你好自为之。这就不劳龙帅费心了，既然龙帅不杀我，那我就先走了。你还真是命好，每一次都有人帮你。你是从什么时候知道左翼是幕后主使的？从他要军火仓库开始就知道了，你不也是那个时候知道的吗？龙帅，不好了，刚收到消息，三天后有一艘军舰抵达港口，这船上全是寇军的海军陆战队，我们带兵来租界抓人消息被传开了，现在租界里这些洋人都认为我们有极大的危险性，还有我们抓走了左翼，这种事情如果上升到政治层面，很有可能遭到寇军的报复。这是早有预谋，我们必须尽早做打算。想来硬的，老子还真不怕这帮小日子。林山，给熊技术传信。左一先生的身份那么尊贵，你们这些下等人竟然妄想审判他，识相的话就赶紧把左一先生放了。就凭你们这几个废物痴心妄想。吵什么？他们想把左一带回去。让左一先生待在你们这种地方，是对他的家族也是对帝国最大的侮辱。左一先生还轮不着你们这些下等人来审，今天无论如何我都要把他带回去，快点把人给我交出来。左一是孔英罗将军之死最大的幕后黑手，你们敢从龙帅手里抢人，一切后果自负。你这个贱人，信不信我一枪毙了你？这里还轮不到你撒野。难道你们是想把这件事升级为政治事件吗？政治什么的我不懂，我只知道谁若敢从龙军手里抢人，杀！我劝你们还回去吧，就你们这点人，连根毛都捡不到。你，将军，宋长吉，宋长吉。所以，你们在孔城一事无成。左龙将军，多怪那个沈乐安和林然。我劝你还是别惹他们，之前你就拿他们没办法，你就给我老老实实的，明白吗？那就不管左翼将军了吗？怎么可能？他们关押左翼，就等于打帝国的脸。很快我就会让这些下等人知道，这个世界是如何运转的。你这个女人还真是狠毒，对自己的亲生父亲都敢下手，以前我还真是看走了眼，不过我就喜欢你这烈性，尤其是在床上越烈越好。小姐，钟叔，我让你查的事情查得怎么样了？昨天 A 国和其他六国组成的联军到了港口，上面领导都在给龙帅施压，龙帅已经引起了国际争端，如果龙帅手里没有左一确凿的犯罪证据，
上面可能就会考虑把龙帅交给寇军，以平息这场纷争。龙帅这关是真的难过呀。我们手里没有，不代表别人手里也没有。小姐，你是说孔银罗？他不是已经死了吗？孔银罗可是个老狐狸，他能与左翼与虎谋皮，能手里一点左翼的把柄都没有吗？现在这些证据已经全部落到了孔涛江的手里，他怎么会给我们呢？姐，有人送来一封信。是什么？是孔涛江送来的，一封左翼写给孔一罗的信。他会这么好心就这么把证据交给我们？怎么可能，信里只是模棱两可的点出了左翼指使孔一罗办事，但具体是什么事情又只字未提。他这是在告诉我，他手里有左一和孔云罗勾结的证据，想约我见面。孔涛江这是明摆着没安好心啊。他没安好心我不知道，重要的是我得拿到这些东西。可是小姐，钟叔你就放心吧，对付一个孔涛江我还是很有把握的。您先去休息。哎，沈乐安不想让林然死，恐成血流成河。晚上九点，韩家见。我来了。我还以为你不会来呢，早知道你这么爱林然，一开始就应该让你去杀韩家。我真想知道他会不会放过你。那可真是太遗憾了，就应该让我来。如果是我，当初在韩家死的那个人就是你。我最恨你这副自以为是算计人心的模样。是吗？那可太好了，能给孔大小姐添堵我可真开心。你放心，我一定会好好的活下去，绝对不会让你活得太舒服。就凭你，我怕你活不到明天。这是什么？怎么怕了？肉包子啊，没看到吗？什么肉？那当然是人肉啊。世人说我沈乐安否，没想到你孔桃江更是个变态。在秦都军府不是你嚷嚷着要吃人肉吗？我可是特意把我爹和沈宋明的尸体挖出来做成包子，不吃了。你简直不是人。一个是你哥的，另一个是我爹的，你说他们俩会有什么区别呢？你吃了也没有什么区别啊，你说是不是？因为他俩都是畜生，所以没有区别呀。你也尝尝。把证据给我。你可想清楚了，沈城城外现在三万兵马都在等着杀林然，只有我能救他。你要不想让他活，那你就来吧。说吧，到底要怎么样才能把证据给我？你只要乖乖听话，我会考虑的。你把我叫到这儿来，无非就是想折磨我吧。我从来没有想过要折磨你啊，我只是想让你来享受享受的。再说你还有别的选择吗？你现在可以吃了吗？说起来啊，我还得感谢你和林然，如果不是你俩，我也不会成为左龙的女人。自从左龙回城那天，我的房里就没有一日缺过男人，这种生活可真是快活的紧呢。改天让你也感受感受。不用了，这种快活还是留给你自己慢慢享受吧。可是我更想看你被四五根压在地上尖叫呻吟的样子，那更快活。孔桃江，你真可悲。现在我为刀俎，你为鱼肉，咱俩谁更可悲？来人，把他压着，给我把这包子全吃。你是不是也吃不出来他俩谁是谁啊？他俩的肉还多着呢，我可以慢慢陪你吃到明天早上。王子，王子，你才知道啊，我早就疯了。你要是乖乖跟了左一多好，
左一就不会被林然抓，左龙那个畜生也不会回到孔城。要不是你和林然，我怎么会变成如今这么鬼样子？那是你自己活该。我倒是要看看你又会比我好到哪里去。你要干什么？我说了，我是让你来享受的。这炭可真热，我现在想要那个炭里有点别的东西。你说我是把这信放进去，还是把你的手伸进去呢？怎么，这就受不了了？你不是挺能说的吗？怎么不说了？你看一看，现在哪还有点沈家大小姐的样子？今日你若不杀我，来日我必要你的命。把证据给我。你就应该像现在这样，永远趴在我的脚下。我倒要看看今天还有没有人会来救你。放开他！全是空白，证据早就被我毁了，怎么可能会把证据给你？我倒要看看你现在还有什么办法。你干什么？你不要证据了？你不要命了？笑话，龙帅是什么人也会受你威胁？卖报卖报，神风小队前队长杀人赚钱，处置不公，全面审判。卖报卖报，神风小队前队长左一将军，他不是租界影响力最大的老大吗？哼，早知道他不是什么好人。全民审判什么时候开始啊？到时我也要去。嘿，我也要去。好，一起。一起。好，龙帅，消息已经散出去了，现在整个孔城都知道左一受审的事情。好。城外有什么动静？这两天有人悄悄潜进来，但是数量不多，都被我们的人监控着。千万不要打草惊蛇。他们跟我们客气，我们就以礼相待，如果他们敢乱来，就跟他们不客气。全民审判？笑话，我们帝国战功赫赫的将军轮得着他们这些下等人来审判？绝不能让审判开始，否则帝国将颜面无存。但是我们的盟友全部在观望这场审判的结果，联军那边已经通知我们说这场审判是能够看清龙军民心所向的机会，对之后的计划有重要的借鉴意义。他们要求务必让审判顺利进行。群蠢货，孔桃江那个女人呢？自从被林然打了一枪，就一直缩在他那个将军府里，连门都不敢出。人就是女人，废物！让我们的人乔装改扮，混到百姓之中，无论如何都要让左一先生无罪释放。是。李然，你敢这么对我，帝国绝对不会放过你。你不会到现在还觉得会有人来救你吧？如果你的帝国没放弃你的话，你早就应该离开这儿了。好，你可能还不知道，在你被抓了第二天，左龙就到孔城接替你的所有工作。你现在就是一枚彻头彻尾的废棋。不可能，我为帝国做过这么多贡献，帝国绝对不会放弃我。带走。是。龙帅，人都查清楚了，大部分人就是普通百姓，有一部分人是左龙的人，其他租界来观望的都在旁边酒楼，并没有在现场。真的是左一啊？我们敢审他吗？神风小队会不会共情啊？怕什么？老子这辈子能审左一，值了。乡亲们，今天让大家聚集在这儿，是为了公开审理一个人，一个在孔城犯下累累罪行，却说我没资格处置他的人。这次审判，也是为了告诉大家，在孔城，
无论是谁，只要你犯下伤天害理的事儿，就绝不优待。好，开始吧。被审人左一，6年前来到孔城，5年前聚集大量资金，将鸦片生意带入孔城，一度成为孔城最大的鸦片贩子。同年，开设赌场，暗中进行人口贩卖，在他投资的赌场里，被拐被卖的人数超过100人。这简直就是个禽兽！这样的人还留着干什么？杀了他！继续。4年前，为夺取欧洲奢侈品市场，诱导凶手杀人后垄断孔城所有欧洲销售渠道。同年3月，为收购电力公司，设局绑架电力公司女工，将他们卖到国外，沦为了外国人的玩物。真是造孽呀！你这样的人就不怕被雷劈吗？这样的人就算死1000遍也还不了欠下的债呀！杀了他！这一桩桩一件件全都证据确凿，还需要我当众一一公示吗？我要承认又如何？你们能拿我怎么样？认了就好，接下来就是量刑审判。我知道今天不止小日子的人来了，联军的人也来了。我想问问你，像他这样的罪人，在任何国家你们会让他活吗？这样的人不要什么给他活路，我们走吧。杀他！将军怎么办？百姓这么激愤，我们要是再不出手，左一先生就真被处死了。人手都安排好了吗？安排好了，只要您一声令下，这里瞬间就会炸成人间炼狱。等我们的人离开以后，立刻动手。将军，这里还有联军的人呢，我们要是这么做，会不会激起公愤呢？哼，这一切都是林然干的，跟我们有什么关系？为维护帝国尊严而死，是林然这个下等人的荣幸。左凯，好久不见呀！你不去外面看热闹，自己一个人躲在这儿干嘛呢？沈乐安，你在这干什么？你说呢？走！小姐，全部抓到了。这些炸药一旦爆炸，广场上所有人都跑不掉。你个畜生！这么多人命，你们也下得了手？不用再跟他们浪费口舌了，把他们交给林然处置。跪下！龙帅，这些人在附近隐瞒了大量炸药，要引爆的时候被抓，请龙帅发落。炸药？他们这是想要杀人灭口！滚出孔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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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爆炸的威力，在场的所有人，包括在旁边酒楼看戏的那几位，一个都跑不了。你们还真是下了血本啊！你竟然想上我们出国？这件事我一定会报告政府，你们的破烂国家就等着被国际抵制吧。这里还轮不到你们装死。这就是板子没打到自己身上，永远不觉得疼。你们都给我等着，这件事没完。龙帅有令，你们来看我们欢迎，但若你们想借机挑事，那欢迎来战。审判开始。自寇军神风小队创立以来，长期骚扰我国边境，掠夺我国财富，挑起我国内乱，奴役我国人民，杀百姓，夺经济，毁文化，灭人性，为达目的无所不用其极。左一，身为神风小队前队长，所作所为更是残忍至极，令人发指。非法交易，贩卖人口，残忍杀害无辜性命，如今更是死不悔改。按照花国律，杀！你们不能判我，你们没有资格判我。我是
大帝国的武士，大帝国的英雄，你们这些贱民，没有资格出征啊！林然，公然绑架我帝国左一将军，辱我帝国英雄，我刚刚已经上报，在对你的处决下来之前，孔城由我神风小队接管。我宣布，从这一刻开始，孔城彻底成为我帝国殖民地，受我帝国统治，如有违抗，以叛国论处，就地枪决。林然，我劝你还是不要轻举妄动，我早就说过，打仗或许你还算厉害，可要是玩政治，你们全都是门外汉。我现在就来告诉你，这个世界就是这样运转的，你不行。你说的对，政治我不懂，但是打仗你不行。龙君，大将军，你就是龙军统领龙帅，和传闻一样啊，少年英气，年少有为啊。不敢当。帝国收到报告，左一和左卡他二人在统城所作所为皆违背了帝国意志，天王命我将他二人带回上军事法庭受审，现在我能否带走他们？抱歉，不能。林然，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左一左卡在我孔城犯下滔天罪行，必须带孔城受罚，今天无论谁来都带不走他。我非要带走他们。一个字，战。你大将军，林然一再挑衅我帝国的权威和尊严，属下建议杀了他。当真不可商量？不可。你当真要挑起战争吗？我不想，但是我不能退。林然，我告诉你，我现在就可以定性你为挑起国际纠纷的危险分子，当众杀你，不会有人，也不敢有人反对我。你可以试试，能不能杀得了我？华国土地，请容尔等枭雄之辈撒野。属下来迟，请龙帅恕罪。龙帅，按照您的命令，龙军十万将士在城外集结，属下有信心，任何敢侵犯占领孔城的人都将死于我龙军铁骑之下。孔城外结集的寇军部队威慑孔城百姓安定，已被我部全部拿下。林然，不要太嚣张。嚣张又怎么样？我龙军有嚣张的资本，更有嚣张的能力。你，我说了，今天左一左卡谁都带不走他。这审判刚进行到一半，您是接着看还是？帝国不会放过你。大将军，左龙将军，救我呀，救我呀。不敢。熊继书，在。枪决左卡左一，立即行刑。枪决左卡左一，立即行刑。走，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放开，放开。今天这场公审，审的不只是左一，还有那些试图侵略华国的投机分子。我想警告联军，你们的尾巴最好给我收起来。侵略华国，左一就是你们的下场。今天我在这儿向所有侵犯华国的势力宣战，有我林然在，绝不允许敌军踏进华国半步。任何人任何势力胆敢侵犯华国，我龙军定战至最后一人，不灭不休。孔涛将，你父无能坏了大将军的大事，本该让你替你父以死谢罪，但现在大将军愿意再给你一次机会，你可要好好把握呀。是，
多谢大将军不杀之恩。我听到一些谣言，说孔将军的死与左一先生有关，真是荒唐。左一先生是帝国最英勇的武士，怎么可能会做这种事？这摆明了就是有人故意栽赃陷害，企图损害帝国的形象。你作为孔将军的女儿，可千万不能让真凶逍遥法外，让那些小人的阴谋得逞。你说是吗？本将军问话，你没听到吗？是，左龙将军说的是。大将军要你当众揭露林染的真面目，挽回帝国的声誉，明白吗？是，明白。这次的事儿，你要是再办砸了，谁也救不了你。龙帅，在孔将军府的人传来消息，大将军和左龙离开之前，左龙去见了孔桃江。见他做什么？他们要孔桃江当众承认，孔英罗的死是您和沈小姐一手策划，诬陷左一。这事要坐实，你是个危险分子。孔桃江是孔英罗的女儿，如果当众发言，百姓大概率会相信他。龙帅，到时候我们可就危险。我本来想，只要他不在左摇，未必不能留他一命。现在看来，他是自寻死路。你还真是一次次的刷新了我对你的认知，简直是畜生不如。你又比我好到哪里去？林渊那么对沈昌弼，对沈家，你不照样围着他转？要说白眼狼，比起你沈乐安，我还是甘拜下风。孔桃江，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就是一次又一次的放过你。错，最后悔的应该是没有早点杀了沈昌弼和沈乐安这个贱人，否则就不会有后面这么多事。林然为了韩如兰灭了沈家，又为了韩如兰放了我，你还能厚着脸皮在他身边？比下贱，我还是比不过你。闭嘴！这力气是没吃饭吗？要早知道，我就该把那笼包子留着，让这些人都尝尝。死到临头了，还逞口舌之快呢？还有什么招数？你都放出来，我还怕我死不掉呢。你最好折磨死我，越残忍越好。我倒是要看看你还有些什么手段。你放心，我一定不会让你痛痛快快的死去，不然怎么对得起那么多被你杀害的人呢？尤其是因为你背叛害死的孔英罗，我想他在死之前一定非常后悔，后悔怎么生了你这个白眼狼。他还后悔，我呸！要不是他，我怎么会有今天？我落到今天这个地步，一半是你沈乐安，另一半就是他。他后悔有我这个女儿，我还后悔他是我爹呢。明明都是爹，凭什么沈昌弼就对你百依百顺，留着你，而孔英罗只会说怎么没生个儿子？他这种人还有儿子？笑话，你自己不信就要用那些无辜的人为你的不信买单吗？在这个世界上，除了我，没有人是无辜的。谁让你们都撞上来？死多简单，我要的是你们所有人生不如死。你，他是在故意激怒你，别被他牵着情绪走。龙帅，他既然想死，属下倒有个办法，孔小姐一定会非常喜欢的。交给你了。是。你想要干什么？在古代有一种处罚叛徒的方法叫蒸人，用一个巨大的蒸笼把人活着放进去，然后放在火上蒸。起初你会一点一点感觉皮肤在升温，从你的后背开始，你会清醒地意识到你的肉慢慢变熟，然后散发出肉香味，紧接着是四肢，这个过程会持续至少4个小时。你会清醒地看到闻到你是怎么变成熟肉。怎么样，这个办法听起来是不是蛮有意思的？这个办法有意思，用来对付像你这样的叛徒再合适不过了。沈乐安，你杀了我，你有枪，你有枪啊。熊将军，锅架好了。孔桃江，你可千万记住，下辈子可千万别再遇到我了。把人放上去。是。沈乐安，沈乐安。
你为什么想来这儿？所有的事情都是因为我哥杀韩家开始的。沈家欠韩家一个道歉，如今沈家就剩我一个人了，这个道歉应该由我补上。爹，如兰，你们的仇报了，你们终于可以安息了。龙帅，神风小队已全部被歼，从此世间再无神风小队。那就好，给我把神风小队人头全砍下来送给祖龙，告诉他以后再有寇军来孔城，这就是下场。是，龙帅，马上就是您的受封仪式了，再不去我们就要晚了。龙军主帅林然杀叛军护百姓，全歼寇军精英部队神风小队，誓死保卫华国疆土和人民，威震我华国气势，特此受封盖世杀神。